今天要跳的是零三十五之十，1973年。前奏四个八拍，五序四个八拍，四面墙的五，没有 tag 也没有 list up。现在来讲解五步。重心左脚右脚起步，第一个八拍，右踏左脚并，右脚前踏停一拍，接着做左脚往前下沉回复，后踏一大步，然后把你的右脚跟拖回来，并在你的左脚旁边。第二个八拍，右脚往后做一个退海岸，后踏并前踏，这个时候我们准备要右转90，所以身体要有一点预转的动作，然后转第四拍右转90的时候，左脚做勾后勾翻四，接着做一个爵士方块前交叉，左脚前交叉，右脚后踏，左脚侧踏，右脚前交叉。第三个八拍，我们左脚往左侧滑，同时右脚拉过来，第二拍停拍，后下沉回复，再左转90，右脚往右侧 slide 过去，拉回来停拍，后下沉。这个时候身体要往10:30的方向，然后回复重心。第三个八拍，左脚往左斜45的方向一大步，第二拍身体往前要做把右腿往上 hitch 的动作，第三拍 hitch 之后，第四拍前踢，再来往后踏，之后我们要左转3%，再转90，右侧踏，左脚前交叉。我们现在来数拍，5、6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